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我是大手哥。原本是想红魔爱酷再带上拯救者，哥3个正好能凑一条，反正或多或少都属于想让你拿着干游戏的类型嘛。结果联想那玩意发货遥遥无期，实在是等不起了，索性就先换皮小王子们碰一下吧。万一真有同学离奇的纠结于这2位之间，相信看完视频后你一定会得到答案。当中兴 Xpad 脱下帅气西装，头发梳成叛逆的模样，你就得到了一台红魔电竞平板，锃光瓦亮的大尺寸 logo， 仿电路印刷的主摄盖板，标志性的红色电源开关，整体虽改动不多，但结合本就颇有几分硬朗的身材，倒也做到了并不跳脱，很有超大号红魔手机的感觉，以至于拿在手上总让人有点情不自禁的想竖屏使用。进入机身质感 OK， 表面工艺处理也足够到位，只是在深色配色下，实际使用中指印也格外的明显，不带壳的话用一会儿就难免有一点显脏。反观颜色相对浅很多的 iQOO 版 vivo Pad 2，尤其光线之下就没有那么的容易有纸麻花。这哥们因为之前咱已经简单看过，今天主要是溜缝以及部分环节数据上的重新测试对比，所以没啥用的地方我就不多墨迹了。哥俩屏幕尺寸相同，重量厚度相近，最大区别不外乎就是由于比例的不同，一个长了不到 1.4 公分，一个宽了大约1公分。携带方面，但凡稍微有点余量的包，正常来讲我觉着都不会有什么本质区别。不过值得一提的是，红魔长出来的这些屏幕边框恐怕多少还沾点责任，黑边整体比iQOO宽了一圈，视觉上可能就显得没有那么的轻盈。到这里估计有同学会说，你他妈懂个屁，这显然是为了更好的控制漏光嘛。我感觉好像是没啥关系。抛开色温差异，2位老铁纯黑画面下情况，甚至漏的都颇有几分神似，飘散着师出同门的味道。当然，相比见怪不怪的漏光，个人更好奇的是iQOO吹了16:13.2的7:5比例，在实际当中，比如相较红魔的这种16:10，究竟会有啥区别呢？我们选2个方向简单看一下。首先，办公以 Office 为例，打开同个 Word 文档，红键是iQOO可以显示到的相对于红魔的位置。其实不论系统显示设置中是选的默认还是最小字体，抛开眼神问题，纯论多少，由于各自系统本身的缩放限制，都是红魔显示内容更多，只是主观感受上相对难免会有点局促，这就比较微妙。不知道朋友们觉得哪种比例更加舒适自然呢？Excel 情况类似，不论你是横过来还是竖起来，也无所谓是默认还是最小字体，信息容量严格讲都是iQOO的7:5会少一些。PPT 特殊一点，红魔依然是设置小字体后显示内容会更多，但iQOO在2种情况下看起来则都是相同的。这样一来，如果抛开主观加成，红魔这里就基本完全占优了。普通编辑阅览，左侧缩略图数量多，右侧当前页尺寸大。如果涉及复杂编辑想要空间，那缩小至iQOO相近尺寸后，看起来也根本不差啥，有点麻烦了。总体而言，iQOO这个7:5更多的好像只是主观加成，实际利用率并没有想象中那么高，即使是分屏，优势看起来也不是十分明显。毕竟单是应用顶部的空白，似乎就已经把理论上应该赋予的空间干没一半了。什么画板呢？这东西朋友们自行决断吧，你觉着哪边行，那就是哪边行。游戏方面，和平精英 iQOO 范围是会更大一些，不过是多在了画面的上下2部分。对这个类型的游戏而言，我觉得实际作用可能比较小。王者荣耀画面同样如此，但作用确实会高一点，因为哪怕仅有1步的距离，先发现对手总比晚发现要好嘛。原神可能和想象的不一样，范围更大的又是红魔，横向会多出2条画面。游戏模式毕竟2位老铁相较自家手机硬件层面本来就不一样，所以功能简化一些还算可以理解。不太能理解的是，严格讲 UI 都并未进行针对性的适配。iQOO 大大的屏幕上你只能努力点小小的菜单，红魔大大的菜单却又十分暴躁的直接掀翻了屏幕的2/3，就没一个方便操作的。不过功能上，红魔这边毕竟原生家庭是纯游戏手机嘛，整体比 iQOO 还是更有针对性一些。最关键的是带了超大号的红魔机，确实比手机上更刺激。另外值得一提的是，虽然2者均提供了比较周全的键鼠映射，但得益于 X 引力平台，红魔多一样蓝牙手柄映射，比如 PlayStation 之类的手柄都是可以直接使用了。一定要说有啥有待完善之处，就是游戏中的小窗过于局限，只有那么几个，你还不能手动增减。反观 iQOO 这边的几乎无限制，就多少有些拿不出手了。结果方面， iQOO 拍的是 USB 3.2 阵一，红魔是 USB 3.1 阵一，是不是听起来好像 iQOO 的更牛逼一点？但其实这俩广义来讲是同个东西，只是红魔没有跟上命名的步伐。借用一张网上总结图表，左侧是最新的名字，右侧是原来的。今天的哥俩在这儿呢，朋友们简单了解一下，有兴趣可以截个图，以防不时之需。当然，今天这俩尽管说是同个玩意儿，细节也还是有所不同。iQOO 支持最高为5伏1安的反向充电，而红魔最高是5伏3安。另外，虽然同样最高支持 4K 6赫兹投屏，但兼容性也不一样。红魔作为投屏界的老玩家，一键通常规操作 ，iQOO 嘛好像就不支持了。换了2个显示器均没有反应，只有使用转接线才好使。简单了解。
外放效果之前因为没有参照，所以并不确定 iQOO 的这个所谓六阳系统到底是算好还是算坏。这回有红魔助攻了，只能说六阳确实有点牛逼。现场实际听感整体超出红魔至少1到2个身位，朋友们简单感受下，看能否听出区别。声音可能会有点大，注意调节耳机音量。影像方面，抛出 iQOO 没球用的凑数200万像素微距，哥俩就是一毛一样的主侧，虽然不太适合用来拍照吧，但围绕核心用途可以瞧瞧，比如文件扫描。红魔相机的内嵌扫描支持原图黑白增强3种效果，原图除画面纯净度弱些之外，效果 OK。黑白与增强尽管是干净了，对比度也拉高了，但就是不知道为啥，同时也变得有点模糊了，锐度均出现下降。iQOO 略复杂一点，内嵌扫描仅提供只扫的原图，但外挂的周围同样支持3种效果，所以严格讲总共是给了4种。相机扫描清晰锐利且整体画面干净，没有红魔那么燥，但周围扫描尤其原图效果则属实是直接掉线，仿佛加了柔光滤镜，陷入一片朦胧。终于知道为啥有2种原图模式了吧？因为有一个不好使嘛。不过当然，总体来看 iQOO 扫描这块还是要优于红魔的，即使你觉得效果差异不明显，也断然无法忽视功能层面的相对完善。iQOO 相机外挂的周围提供了 N 多实用小工具，从扫描到翻译，从提取到识别，甚至是垃圾分类、算式批改，尤其证件扫描更是单独适配了几乎常用所有证件。除了横屏 UI 是有点 bug， 整体确实还算挺细致的。其中最有趣的毫无疑问是能让学渣学霸同时狂喜的试卷去手写功能。我也随便从网上找了个写过的卷子试了下，可以说只要卷子本身印刷足够清晰，就的确能瞬间还原最初的模样，令学霸在刷题的路上如虎添翼，让学渣找到平板预算的根据，完全是为了学习真实又纯粹。屏幕部分，首先亮度方面，红魔这边不出意外是 bug 了。这哥们我首次测试的时候，手动亮度直接原地干到600尼特，但是紧接着在测试激发却只有不到500。然而当此时一脸懵逼的我又赶紧重新切回手动后，好嘛，同样也变成了不到500尼特，600就这么离奇的消失了。关键你说他要是就此完全消失，倒也还好。气人的是这哥们放一宿啥都没变的情况下，第2天手动又重回600尼特了。接下来各种重复第1天的故事，完全找不到规律，随机反复横跳，可以说是给我整懵了。我愿称之为薛定谔的亮度。杀掉 iQOO 也不用偷着乐，见过怂的，但是没见过这么怂的。这玩意儿你单独开启 Monster 倒还好，一旦是用游戏模式，用那个游戏魔盒了，就完犊子了。实测只要屏幕亮度超过了50尼特，不管开到多少，均会触发亮度自动往下出溜，且和温度没关系，锁定开关也完全锁不住。发自肺腑的不带任何杂念的，就是想降亮度。各亮度下的降低幅度如图所示，非常的有计划性，是吧？最骚的是它降低的过程明显刻意缓和，这亮度滑块并不会跟着动，为了不让你轻易发觉，也是煞费苦心。难受的点在于，就算你在游戏模式中发现这个情况了，也手动调了亮度，但最终除了切回桌面会亮瞎眼之外，完全就是徒劳。当然归根结底，软件问题都是小问题，想解决一波更新的事他们瞎鸡巴整，但是咱不能不讲究嘛。尤其红魔这个落到数值就按理论上的正常情况走了，手动平均最大亮度 465.7 尼特，强光激发 563.4， iQOO Pad 手动平均 485.8 尼特，激发为 572.7， 整体连带均量两者严格讲是大差不差的。不过 HDR 的峰值会有些不同，iQOO局部最高能达到650尼特，红魔则为550尼特。蓝光方面也没啥说的， LCD 肯定是要比手机那个 OLED 更护眼嘛，尤其是红魔这种还带了黑白阅读模式的类型 ，buff 一叠基本也就差不多算是个墨水屏了，拿着看看书弄个景的还是挺香的。色彩方面简单解说，我觉得两者同样是差不太多。如果你偏向追求准头，那么严格讲红魔强一些；如果准头无所谓的话，尽管都已经蓝了，但相信对大多数人来说，还是 iQOO 的观感会相对更加讨喜。触控方面 iQOO 是比较独特的，虽然说是支持240赫兹采样，但注意它是只有触控笔才有这个240。正常情况下，不论系统 UI 也好，还是游戏也罢，均为120赫兹，除非你手动设置了90赫兹刷新，那这时候就是180赫兹的采样。红魔简单直接，反正系统120，游戏240，跟手度不涉及触控比的时候，我觉得两者基本是一样的，并无显著差异，也均要弱于目前手机的主流水准。
性能方面没有悬念，正常怎么都是红魔更强，且毕竟是塞进了平板嘛，同时也要强于搭载8 Plus 阵营的一般手机。至于 iQOO Pad， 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之前的 iQOO Neo 7，哥们和这款手机是十分相像的，似乎也没有显著更强的迹象。3D Mark 烤机进一步验证了以上情况，红魔性能释放非常暴躁，这就不能算是强于一般的8 Plus 阵营了，而是强于所有的8 Plus 阵营手机，甚至部分8/2机型。iQOO 则惨了点，反倒比当初的 Neo 7还更弱了。当然，红魔这么个怼法，纵使拥有平板的庞大身躯，温度层面依然付出了代价。过程中 GPU 最高干到了恐怖的102摄氏度， CPU 也超过了85，机身背面最热点达到了53.2摄氏度。可以说整体本环节还是很充分的达成了透一透散热的核心目的。两个事儿，一个是两位老铁主要发热区域并不相同， iQOO 在靠近主摄的位置，红魔则正好在相反方向。大家如果有外挂散热器的需要，记住这个能够效果最大化的位置，不要单纯的放在平板中间。第二点，不出意外的话，红魔散热定然要优于 iQOO， 尤其只有39.8摄氏度的正面温度是吧？极限状态还比背面低了他妈13度多，十分有趣。iQOO 则比较泯然众人了，正面最热点温度要高于背面。120帧王者，因为 iQOO 这边最高画质只能开到第一档，所以为节省时间，红魔就吃点亏吧。这局没有叠加 HDR， 最终结果毫无悬念，红魔更强。不过当然，你要是并不准备深究，随便玩一玩，这里两者区别其实不算明显。60帧最高画质原神，这就开始有点伤听了。可以说红魔表现足以令8/2手机半壁江山，自惭形秽，堪称8 Plus 阵一界最终兵器。平均10瓦以上的滋血压榨，无愧平板之名，有如直线的帧率表现，绝对够本。期间虽然也有一些定帧的情况，但你很难说不是游戏自身优化的锅。iQOO Pad 后半程温度起来后，尽管也能看到一些挣扎起伏，但就整体表现和体验来看，完全没有比当初的 iQOO Neo 7哪里有多出来点什么123，几乎就是一样的卡和一样的热。虽然这点如果放到手机上可能倒也没啥，但在平板上就难免令人有些陷入纠结，不禁会想，到底是天玑9000 Plus 的极限既是如此，还是 iQOO 捅咕半天没能发挥出大身板的作用呢？60帧最高画质星铁，两者区别进一步扩大。红魔尽管存在不少的卡顿定帧，但总体还是几乎能够维持在57帧上下运行，已然超出预期。iQOO 就比较弱了，39帧的平均帧率，加之非常密集的跳帧卡顿，虽然硬着头皮也不是不能玩吧，但确实是没法建议这么干。最后还有两个小方面感觉有必要插一嘴，我试试尽量浓缩。第一块手写笔，尽管同样400来块钱，但几乎可以说并不是一码事儿。首先两者均提供了替换笔尖，不过 iQOO 好歹是区分软硬的，覆盖绘画与书写两种手感，红魔则两个头看起来都是一样的。做工方面，红魔这根笔相较之下真的是像塑料玩具一样略显廉价，握持手感也远没有 iQOO 来的舒适。关键别看啥玩意都没有，晃动一响反倒更加明显。吸附位置有同学可能觉得侧边顺手，也有同学认为尤其使用保护壳的情况下，背面更有安全感且不碍事儿，这就见仁见智了，取决于喜好。实际写画各俩体验区别很大， iQOO 支持线性马达模拟真实触感，红魔是没有的。另外单从笔尖就不难看出 iQOO 大倾角使用注定要比红魔舒服且更靠谱一些。重点是尽管同样支持4096压感，钢笔画笔为例，不同力度下也都具备粗细变化，但换成比如水笔，红魔就没反应了，永远一个色儿，并无深浅之分。当然这点可能和软件关系更大。众所周知 iQOO 有美观且方便易用的原子笔记，但红魔严格讲其实没有什么配套的东西，只有这个14天后不充会员可能就用不了了的第三方 APP 想做笔记。这玩意一打开真的是满满的上世纪90年代风情，甚至找不到哪里可以更换画布，好像只有这个默认带线条的模样。比较鲜明的是官方宣传页中唯一提到的功能，轻点2下快速笔记，似乎也是没有的，甭管咋点都并不会启动，且未见有相关设置。红魔这根笔软件中唯一的长处恐怕就是全局手写输入的时候范围是全屏的，相对方便，而非 iQOO 这种一定要写在特定区域还得瞄准儿。其他功能 iQOO 潘松支持手势触控，双击笔身可自定义切换画笔橡皮， PPT 演示能够滑动翻页，亦能作为简单指示器。以上这些功能简易但售价不简易的红魔魔力触控笔自然是一概都没有。不过可倒也有好处，不需要蓝牙连接嘛，省电了。同时还可以直接用于其他平板，没错，比如 iQOO Pad。高潮来了，或许是得益于 iQOO 的笔记预测功能，红魔的这根笔在 iQOO 身上跟手度比用在自己身上竟然强多了，充满了魔力，非常的 magic。第二块系统方面，咱就用小窗部分作为简单的缩影吧。红魔仅能开启一个小窗，结合分屏就是总共最多3个窗口。小窗拖拽底边两角调整大小，拖至屏幕双侧边缘可触发分屏，但动画会有些奇怪。如果中途决定不分屏了，即使回到中间再松手，窗口也还是会跳到刚才的侧边，略显死板。小窗拖至上沿将触发迷你小窗状态，只有这个状态下可以直接通过拖到指定区域进行关闭。迷你小窗不能直接调整大小，且同样即使拖拽到屏幕
幕中间再松手，也还是会自动熄边，除非单击窗口，否则无法解除迷你状态。而如果你单击窗口进行解除了，又想回去，那只能再次拖到顶边进行触发。另外，迷你小窗解除时会自动回到上次进行操作的位置，也就是假如你在左下角使用，然后拖到了右上角并进入的迷你状态，指望解除时会出现在右上角的话是行不通的，除非拖过来时先在这里有过停顿，否则它会继续跳回左下角。反正就是整体操作上总会隐约让你觉得好像有一点繁琐。iQOO 这边是同时最多2个小窗，结合分屏实现4窗口，但是如果小窗超过2个，它会自动最小化为图标吸附。关键是最多能同时保留多达12个应用，方便随时快速切换。小窗同样通过拖拽底边2角调整大小，但是直接可在迷你小窗、小窗全屏3个状态间转换，这就令迷你小窗的调用显著更加符合直觉。比如这个位置使用完后随便一推进入迷你，点击恢复使用，再推又回到迷你。突然想全屏了，没问题，直接迷你小窗拖拽即可。抱歉整错了，还是迷你小窗吧，小意思，哪儿来的再推回去就完事儿了，懂我意思吧？连贯、通顺、易用，这种体验目前在红魔身上是妥妥没有的，更不用说什么可在任意位置终止的2段式侧边分屏触发，或者不论大小拖拽到指定位置皆可关闭等等，不拉不拉。整体用多了之后，你就会愈发不想用红魔的这个小窗了。但是有个特殊情况可令红魔稍微挽回一点颜面，就是如果你想通过分屏使用 Office 同时打开2个文件的话，在 iQOO 身上是不行的。打开一个之后，图标即会变成不可点击状态，红魔则没有这个问题。续航方面，哥俩同为1万毫安时电池，不过 iQOO 在我使用的这段时间里，系统固件指定是有点问题，尤其在连接了手写笔之后，掉电速度要明显快于红魔。不过目前应该是推送了新的版本来解决，希望会改善吧。充电方面，红魔80瓦快充，1%电量起充，56分钟充至100%，完全充饱62分钟。iQOO 的44瓦快充就要慢很多了，充至100%需2小时10分钟，完全充饱则需2小时44分钟，丝毫没有还手的余地。整体看起来，哥俩勉强可以说是互不冲突，互有胜负吧。一个全面发育，但游戏稍弱；一个主攻游戏，但其他应用似乎又棋差半招。相信如果两者能整合到一起，定然是极好。只可惜这种如果实在是太少。有限的预算范围内追求性价比，基本啥玩意都能搞一搞，那就是 iQOO Pad。关键你申请预算的时候，甚至可以说是为了学习嘛，这其实是个很大的优势，是吧？毕竟换成电竞的名头，就不太可能有人信了。当然，兼容性差点的接口、速度偏慢的快充，以及有些中规中矩的续航，可能都是不得不接受的弱项。偏向追求玩耍，则红魔电竞平板无疑。哥们儿以上情况皆没有，还能5G 上网，外带短信收发，蓝牙手柄直接加，魔机原地帮你忘掉那个他，甚至为了更持久，旁路供电也没落下。除了触控笔是有点差，以及还得再加1000块钱才能带回家，别的倒也没啥。所以各位老铁，不知道你觉得这2位之中谁才是更好的选择呢？欢迎点赞留言参与互动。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全部内容，感谢收看，我是大手哥，我们下期见。